其实今天很不想聊这部电影，你知道吗？因为姐夫呢，真的对于这类型的电影真的是没办法，完全不熟。OK，就是动画片。嗯哼，今天我就戴上口罩，让骆师傅来讲。那骆师傅，我们今天要聊的电影是《鬼灭之刃》。俺の責務を全うする。レゴさん。我们一直以来都是以我们在电影里面收到的一些能量，然后一些星座的一些频率，我们去感受之后，去推测、反推这个角色他可能的星座能量。是，那可是，在《鬼灭之刃》，因为作者已经做了这样的一个人物设定，所以我们也是很有趣的，就是我们以看电影的方式来看看，是不是真的也能够感受到，就是作者他所设定这个角色的星座的类型的同样的能量共振。因为其实并不是说每一位漫画家或者是创作者，他们对于占星的理解都是在真的非常的深入，或者是说他考量的部分。那当然有时候角色的那个星座或者是一些细微的设定比较多是给粉丝像，让粉丝知道说，哦，这个角色原来他喜欢吃的甜点是这个，然后他喜欢做的事是这个，他的星座哇跟我一样哎。如果说就太阳能量的话，是一个最容易让人家看到的一个个性的时候，他在故事编排以及角色的这个碰到事情的这个处理方式，其实你就会比较会去感受到说，哎，是不是相似？好，骆师傅在看《鬼灭之刃》的时候，发现了有一点点蹊跷，跟作者所设定的角色的生日是有一点出入的。如果说我们拿电影版的5个角色来说的话，好，那我们今天就从电影版的里面5个重要角色呢，他所发现的哪里不一样？那炭治郎原则上他就是一个大家可以看到，绝对就是一个顾家好男人，而且就是从头到尾你会发现他就是为了这个妹妹，而且甚至他踏上这个杀鬼的这个旅程，也是因为他家里发生的这件事情。有些人如果家里发生不幸，那他可能会选择我就赶快我自己要活得好，但是你会看到在炭治郎身上，他是会去为了家人，他是要保护家人的，他是以家人的这个情感跟羁绊是贯穿了整个卡通或者是电影版里面的一个主要的能量。所以基本上巨蟹座的能量是让我感受到就是非常的充沛，非常的满。虽然说一开始我对于他那个坚韧不拔的这个个性，我也会有一点跟土象星座像金牛或摩羯这个部分去做连接，但是你会在整个的动画里面，你会发现他其实是对于情感是支撑他这么努力，这么去做所有的艰难、所有的艰苦、所有的困难的一个很大的一个要素。所以原则上水象星座的特质又出来了，但是我没有让他认为是双鱼，是因为他真的就是一个很坚强，而且他不会去攻击人的星座，所以基本上我又会让他跟双鱼跟天蝎去做了区分，所以炭治郎毋庸置疑是一个巨蟹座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表现。炭治郎是巨蟹座，所以跟你在看电影的时候所感受到的能量是一样的。我觉得是非常的符合啦，而且整个角色形象、暖男的个性各方面，我觉得都非常符合巨蟹座男生的一个感觉。好，那接下来我们要讲哪一个呢？好，那祢豆子的话，其实我也觉得就是他就是一个很刻苦耐劳、很照顾家里的一个妹妹的一个角色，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我会想说他会不会是处女座或者是巨蟹座，跟哥哥一样，或者是说双鱼座很富有同情心或什么的。但是随着就是电视版的推移，剧情推移，你会发现就是它里面会有琢磨比较多的是这个妹妹，她可以去忍受很多痛苦。包括就是他变成了鬼，然后他可以不吃人肉，不吃人血，然后咬着那个竹棍，然后每天就是被他哥哥背在那个箱子里面，然后可以去忍受这些痛苦，然后呢，甚至在后来成为哥哥的助力，在电影版里面也可以看到他的那个血鬼术非常的协助大家，就是有非常多的发挥的空间所以你看到她是一个非常的刚毅，然后非常的不屈的一个女性的一个角色，而且她就是中规中矩的，让你觉得她就是一个很乖的女生。所以基本上我就会把她跟
水象星座先做一个切割啊，因为你能够做到这么的刻苦，然后那么刚毅的这个部分，其实我会觉得我会让它跟处女座或者是摩羯座去做更近的一个连接。那通常呢，又在里面你会看到处女座跟摩羯座在坚持这件事情，或者是忍受痛苦这件事情上面，摩羯座绝对是略胜一筹。那而且它就会让你觉得它就是一个乖乖牌，它不是一个让你觉得是会很精明的一个女生的形象。所以最后祢豆子，也会觉得它跟那个作者设定的摩羯座其实是非常的类似跟相近的。那但是会不会有不一样的呢？其实还是有，而且还让我看到那个作者的设定的时候，我还蛮吓一跳，作者是这样设定的。天哪，这一段一定要好好听一下，是哪一个？其实，在一之助里面，其实他的角色，他设定是一个拥有美少年的脸孔，然后身材非常魁梧的一个剑士哈。那鬼灭队的队员，那你也可以看到，从整部戏里面，他就是一个鲁莽，而且急性子，绝对我就是往前冲，我是要跟你拼输赢，拼第一。但是他拼输赢，拼第一，他有什么其他的目的吗？没有，他就只是觉得我喜欢赢的感觉，然后我要当第一，我要当最强的那一个。然后，但是我当最强那个，我是要你崇拜我吗？要你喜欢我吗？好像也都不是。所以原则上，在这个部分的时候，我就会觉得让它跟火象星座连接是比较多，不管是白羊、射手或者是狮子这3个星座连接。那其中我们刚刚讲到的，我要跟你拼输赢，而且我就是横冲直撞这件事情，又让我有更多的跟射手跟白羊的连接，甚至到最后你会发现它就是一个很野兽、很原初的一个个性的，而且你就会觉得他就是我要战斗，我要战斗，我要打，我要打，我要打。那当然，我就会觉得跟战神的白羊座有直接的连接。那但所以也就是说，当我看到作者他的设定是一个金牛座的形象的时候，我就会想说，哇，真的是跟金牛座我们一般想到的差很多。我们一般金牛座，即便是火星落在金牛的人，你会发现他展现的其实是，我很慢热，但是我一旦动起来，我绝对就是动到底。可是问题是，你永远看到的一之助，他就是见机律己。马上行动，马上冲，而且他的冲都是直线来跟你冲过去，冲过去，冲过去，然后甚至你会觉得说啊，就是他是不是哪里就是有过动的一个倾向？那这其实都比较不会是跟金牛有比较多连接的。所以本来一开始我在收到这个资料之前，其实我会觉得，一之助应该是白羊座没错吧？对，第一个。跟骆师傅觉得相差的那个星座已经出来了，就是一之助嘛，对不对？对。接下来这个角色我妻善意有没有不一样？一开始我就会把我妻善意跟水星能量去做连接，因为水星它就是掌管一个高频震动，而且一直不停的善用自己的声音跟语言的一个行星，所以你可能会觉得哇，他怎么一直在狂吼啊，一直喋喋不休的去念说啊，怎么这样子啊？然后我喜欢女生，你怎么可以这样子什么之类的这种形象。所以不管是他掌握的双子座或者是处女座，原则上都是一个很善于用口语或者是用声音或者是用自己的心智逻辑去表达心里的想法的一个星座类型。所以一开始我就会把它落在双子跟处女的这个部分。然后再来的话，你会看到他在过程中一直说我才不要杀那个鬼，好恶心啊或什么的，然后会很害怕啊，或者是一些这些很戏谑的这些部分。后来我也想说，或许这就是一个电影的一个放大的一个效果，或卡通放大的一个效果，去塑造一个人物类型哈。我妻善意它有一个很关键的点，就是他只会一招的雷之呼吸法，然后他会用那一招就打遍天下，而且他那一招非常的厉害。那能够把一个技艺只会一个没关系，但是他做到绝对完美，然后细节上面是绝对是很 OK， 而且一出手就是势在必得。原则上，这一定是要非常的对完美这件事情有极度追求的人，他才做得到。不管是跟刚才的一之助，或者是跟我们的主角炭治郎相比起来，他是3个角色里面把自己打理的最干净，然后最彬彬有礼，然后最漂亮的一个男生。所以原则上我会觉得这又跟处女座对于自己外在的一个注重，或者是外在细节的一个了解是非常的关键的一个部分。所以
善意他作者也同时认为他是处女座，所以我会觉得处女座这个善意真的是表達的很有趣，是用一个很夸张的手法去表达处女座的他的一些个性跟能量。柱として不甲斐なし穴があったら。首先我们看到就是我们所有的信受狼，它的元素是炎柱嘛，炎柱一定就是跟火有关，所以一开始我也就想说它可能就是跟火象星座，狮子、白羊、射手会是有关系的。而且再来，你看到它所有的招式是非常的快速，从它一开始在火车里面使出的第一招，一直到过程中它要维持乘客的安全，它一直不断的快速性的使用非常快速的一个攻击的方式。其实我觉得都跟火象星座那种速度感、热烈的那种感受是很呼应。然后即便是到最后他使出他的奥义的时候，那个帅气程度真的也是，我是觉得就是只有会耍帅的风象或火象星座是更呼应起来的。那再来，其次就是我们在最后你会看到说，一个人这么的坚持，你可能会觉得说，哇，他这么坚持要拼死，难道金牛座这种真的耐力是12星座里面就是第1名的这个星座没有办法，真的就是那个信受狼的星座嘛？其实我也是希望他是能够是以金牛座这样的一个毅力去贯穿整个电影，但是我会觉得说，用整个角色的形象，还有电影里面所投射出来的符号来说，我觉得火象星座真的还比较多，而且是最后他在回忆他与妈妈的这个过程，他妈妈交代他的事情，以及他之所以那么坚持而去拼死到最后的这个理由，是让我决定他是火象星座，并且是火象星座里面的狮子座的原因。当然就是看到那个作者的设定，他是设定说他是金牛座，而且是5月10号出生，跟我生日差1天的。当然我觉得就这个私心上来说，这么帅的角色，我觉得留在自己的星座里面，我觉得这个是一件就是你知道很开心的事。但是其实如果真的你要回归到整个星座的整个能量来说的话，其实我觉得它跟金牛座也是还蛮大的落差。就是其实我觉得很有趣，就是《鬼灭之刃》的作者的2个认为是金牛座角色的那个设定，其实在我看起来，其实可能本身也是对金牛有更多了解吧。我对于金牛座的理解上面，可能比较不会用这样的方式去诠释这样的角色能量。听说好像另外一部卡通大作《美少女战士》也快要有它的电影版了。其实真的吗？对，其实相较于那个《鬼灭之刃》，我觉得《美少女战士》的作者在星座学上面，或者是身心灵神秘学上面的研究是比《鬼灭之刃》的作者更深入。信受狼烟柱对不对？就是从一开始就闭起眼睛那一个嘛。就是在睡觉的那个。对，但是就是他真的是超帅。都是一直在称赞信受狼这件事情，就是说他自己。我相片都比你本人较水耶。你靠背啊！那大家觉得呢？作者觉得呢？那不知道。那所以说，欢迎大家也一起来跟我们来聊一下。今天谢谢骆师傅，谢谢，拜拜，拜拜。